一受凉就咳嗽，肺中呢有寒气，这招帮你散寒止咳。一受凉总是咳嗽，还总是感觉喉咙有吐不完的痰，并且呢咳嗽的痰呢全是白色的。另外平时呢也比较容易怕冷，伸出舌头一看舌苔是白白腻腻的。如果你有这种问题，这一般呢可能是肺里有寒气所引起来的，那么可以试试用甘草5克、干姜10克煮水10分钟来饮用。这个是医圣张仲景著名的甘草干姜汤，可以低成本治疗寒咳，你学会了吗？